刺儿啊，今天别出去了，今天陪我吧。我天，外面下雨了，也不用出去捉老鼠了。再说呢，你的蛋都被割了，你还装什么业务繁忙？今天就咱们俩了。哎呀，来，哎，这边躺一躺，哎，今天呢，我们要好好的开心开心。哎呀，我的可爱的小刺刺儿，哎呀，好长时间没有这么撸你了，是吧？以往呢都是背着撸，今天呢我们要光明正大的撸。下雨天呢我们就要放纵放纵，是吧？撸猫呢，头发梢，哎，到脚趾盖，哎呀。不要反抗，不要反抗，真的是，你越反抗我就越兴奋。看这个小爪啊，你不知道你的铲屎官已经是撸猫癌晚期患者了吗？这个时间你如果不让它撸猫的话，它会疯掉的啊！不要这么抗拒，不要这么抗拒啊！哎，看小爪，充满了抗拒，抗拒什么抗拒？抗拒什么抗拒？哇，哎。现在这个时间呢，正好是秋天的时间哈，猫咪呢还不怎么掉毛，我们呢也可以放心的撸一撸，不用担心毛粘到身上啊。躺好了，往哪儿反抗？反抗？你反抗得了我吗？你有我劲儿大吗？真的是，管你吃管你住的，我还不能撸一撸你了？谁让你生在了我们家呢？生在了我们家，哎呀，你就要享受这份狂风暴雨的爱，我的天，哎呦，我的天，这个小爪，最喜欢猫咪的这个小爪了，哎呀，不要太开心，不要太爽，手感不要太好。你还敢不从我？就你这个样，你还能不从我吗？弱小可怜又无助，现在还没有蛋了。公猫真的是比母猫要会撒娇多了哈。来摸摸头，哎，来可以了吧？哇，舒坦。可以，抗拒我，哎呀哈哈，哎呀哈，我，你要咬我啊，要咬我啊，要我发飙了。